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啊实验室。今天我们来看看一个比较好玩的玩具啊，也是在抖音上看到的，特别特别的火啊，就是它。我们把它打开啊，看到了什么？仿真方向盘，然后还有3节电池，还有一个充电器，还有一个袋子，里面呢是一个小曲子，是这个 USB 口的充电器。这还是第一次见，模拟方向盘。啊，先从这正面给大家看一下啊。这个是水箱温度表，这个时速表，这是油箱，转向灯，这个暂时还不知道干嘛的啊。这边还有几个按键啊，这边还有几个灯，然后背面呢，看一下，背面这个位置啊，撕下来可以粘东西的，看这样，哎，可以单手打方向，可以旋转的啊。电池仓在这里，我们用起子把它给卸下来，看一下3节电池啊，看一下电池装上去之后啊，这个盖子盖上。可以作为一个单独的方向盘啊，作为这个样子啊，放在这个车上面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透明的，这个是胶啊，可以粘在这个副驾仪表台这个位置啊。前面我们把它打开，看一下，读了。开车了，请系好安全带。这个就是拧一下就可以了啊，打左转，请注意左转弯。看，左转灯亮了啊。右转，哎，蛮意思的。下面我们来分别试一下啊。用户车3白1，红色十字很好记。这个。这个是代表的救护车、警车、消防车，然后中间这个是喇叭，看一下，滴滴。这个喇叭的音量还不一样，下面我们试一下这三个啊。绿灯，请走吧。把这个。黄灯，注意了。这个。红灯，快停下。绿灯、黄灯和红灯三个提示，其他就没有了啊。下面呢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揭掉。到这个副驾位置给它粘上去，我们看一下啊，我们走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把它给粘到这个仪表台了啊，副驾上，把开关打开。开车了，注意左转弯。左转。请注意右转弯。右转。消防车大红灯。然后转向，转向啊，单手操作和放它。和这个方向盘的对比啊，小是小了点啊，但是这个女司机嘛，不需要太大的。哎呦，就是有点粘的不是太牢固啊，会，还是蛮轻快的。然后它这个可以无限的转啊，可以想转多少圈转多少圈。今天这个方向盘就介绍到这儿啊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关注一下。